我们来做 YouTube 频道。我们要做的事是解析网络趋势，然后把一些梗解释给不懂的人听。现在网络上出现一连串神秘的黄色青蛙漫画，这是什么东西？这是我们在解析青蛙漫画的影片。他做对了。谁知道一只青蛙就可以把教授气成这样啊？